大家好，我是阿向啊。今天买了三斤的南美白醉虾，这一斤的话大概有40只啊，这么多总共是120只。最近听我朋友说，他在海上用活虾钓鲈鱼，昨天钓了86斤啊，破了新的记录。所以说现在海面上面鲈鱼泛滥了，然后鲈鱼是喜欢吃活虾哈，所以我们这次特意买了活的虾。现在的话正在铲槽，我们赶紧打窝打一下。过6个小时之后退潮，我们马上过来抽啊。Later。我们6个小时之前投入这个水库里面的活虾，看一下有没有给我们吸引来我们想要的那个鲈鱼哈。啊，开抓，爬哥，2、3。来了来了，果然给我钓到鲈鱼了，你看，在水库里面投虾效果很好啊。哎，你看嘴巴有东西呀、啊？什么？哦，不要咬我，不要咬我！哎呦！哇、哦，正在吃虾，你看鲈鱼就是喜欢吃活虾，我说的没错吧？用这个方法钓鲈鱼还是可以的哈。这个虾的话，我们拿回去了，待会晚上给它水煮掉。哇，主要是以小博大，小虾钓到这么大的一条鲈鱼，3斤多，我好有兴趣啊，发财了。这还有，这还有，看一下。哇，这条是那个石斑鱼，1斤多。哦，有东西啊！哦，好大！哇，又是一只鲈鱼！哇，这条大了！哇，哈哈！摔吧摔吧，你跑不了啦！哇，你看，又在吃虾！咦呀，我破坏了它进食啊！哎呦，那虾被吃了，那虾被吃了，只剩下一个头了。哇，这条鲈鱼更大！哇，最近这个鲈鱼泛滥的季节，哇，这条，哇，还有2只爪，哇，吸得很紧啊！这个练过吸星大法的，呀，哦，这条大了，1斤多。这边，哎呦，小烤虾，3斤多。哇，你看，还有虾在这边游来游去啊！哇，给它弄死掉，好，拿去吃，看到没有？金黄色的身体，除了鲈鱼还有谁？2斤多。这里有条小的，哦，3、4两的小奶鲈啊！带我放生。哇！哇，鞋垫鱼又来了，这种鱼一定要100多哈。哟，这条鱼大了，15斤。哦，你看，这个鲈鱼跟虾是好朋友，一堆全部躲在这里。哦，1斤多，3斤多，在这里。看，你看，自己跑出来了吧？带不了我了。哎呀，老鼠帮啊，1斤多，快2斤了。哇，好多鱼，土龟，龙舌鱼，等下我石头给它搬掉。你看，石头搬掉就鱼露出来了吧，好几只的。哇，这条超级大的龙胆，2斤多。这里还有，我脚下踩到一只了，什么鱼？哎呦，鲨鱼哦，这条大了，1斤多，这种1斤以上的要150。这里还有，哪里？刚看到底的鱼，哎，土龟，进去，涨潮了哈。这边，你们搬。哇，又来一只龙胆，啊，这就是青斑，1斤多。哎呦，这条什么漂亮鱼啊？没见过。哇，有点像红鱿啊。这里面躲着一只在睡觉的龙虾，小青龙啊，小小的，不过这一斤也是很贵的，100多。哦，涨潮了，你看，涨潮了，把一只鲨鱼给打进来了，3斤多。嗯，章鱼保罗，你看这两只章鱼保罗躲在这边，躲在这边干坏事呀！你看，哇、哦，2张红色蜘蛛啊！哎呀，我不喜欢你给我走！哎呀，不要粘着我，不要粘着我，不要粘着我，都说过了。你看，今天用活虾打窝圆满成功。啊，今天抓了8条鲈鱼。用活虾抓的啊，还有8爪，
哇，大红骨，哇，好几条，青斑、老虎斑，还有这个椰子螺，还八个。最值钱的就是这个龙虾了，哇，今天圆满成功哈。好，搞定，那回去了哈。看一下今天能卖多少钱哈。一二三，到五啊。鲈鱼最近怎么样？这两天鲈鱼还可以，价格挺高的。嗯，就70块钱。七十哈，那也可以给。3289，这一块的上限3290，两块九十的。好，今天多给我一块，这么大方。好，3290，今天3290，两块九十的。阿哥，今天我们跟我们那个华哥一起把钱付一下了。华哥，你1000。阿哥，你1000。谢谢。嗯，然后我这边多几百块钱啊，是买油的钱啊。走，那我们一起喝酒去了。那今天视频先到这边。喜欢我们赶海的加个关注，点个赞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更多精彩视频请点击头像观看。